臣妾知道娘娘从不用香，但不知娘娘为何不用香？是女人哪有不爱香的？本宫是想按皇上的旨意，能够节省些香料银子。只是再怎么节省，旁人一看到年妃所用的欢宜香如此贵重，就会有所怨言，怪本宫苛刻，所以只好本宫一人不用罢了。娘娘慈心，皇上必能体会娘娘一番苦心，杯水车薪罢了。